当我突然想起慧慧一口，躲什么躲啊？一会儿进人了，哪有人进？张宇，哦，真有人！谢谢哥哥。啊，不客气。哦，这个你去几楼？我帮你刷卡。我去九楼。啊，行。谢谢哥哥。不客气。小妹妹，哎呦，又怎么了？等会儿，不会是因为我给人家小妹妹刷电梯，你吃醋了吧？不是啊。那是因为我亲你，你生气了？本来还挺期待的，结果就一般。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？什么一般？就一般。啊！你干嘛？多吃点葱，对身体好。你别太过分，我跟你讲。你这这地方一般呀。这菜也一般，这环境也一般。娃说那么好，我感觉这地方真心一般。你嗯什么嗯？不是，你们两个怎么这样啊？你们知道现在做餐饮有多不容易吗？啊？一般你还吃这么多？你吃完了还一般？不是，什么一般？谁一般？啊，没有，不是，我刚刚在楼下说话。对不起啊，那你下次不能再这样了哦。真是的。